家人，作者杜甫。绝代有佳人，犹居在空国。自闻良家主，零落伊草木。关中食丧乱，兄弟做杀戮。关过何足论，不得受骨肉。世情报虽血，万事随转续。夫世轻薄仪，新人美如玉。合婚上知时，鸳鸯不独宿。但见新人笑，那闻旧人哭。在山转水清，出山转水毒。西壁卖珠回，天罗补茅屋。栽花不插花，采得动英菊。天寒翠袖薄，日暮衣袖毒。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制作的影片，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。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影片。